取点小景。还种了花，这就是生活。这里停的太多房车了，然后我们看到大约这里房子停在这个地方，很像一个庭院，所以我们待会儿就进去看一下他们车里面是怎样子的。这也是他们日常的生活一些用品，就放在这边。你看这里有2个小痕迹，很漂亮啊，就知道大爷是个很懂、有生活情调的人。他们平时晾衣服啊，就是在这个遮阳棚这个上面搭了一些架子，然后就能在这里晾了。这个桌子就是平时他们自己摆着出来喝茶，啊，坐在这里吃水果，摆的好整齐啊！还自己喝茶，自己泡茶喝。大爷，这个是你自己弄的吗？这个盆栽？哦，这个石头是我们在海南大东海的海边捡的，正好从家带了一个小花盆，哎，给这石头放里边，又栽了一棵小野草。小野草？对。哎，这样一弄就很有情调了，你看看起来特别有意思。我们就出来就应该，这就是带着家出来的嘛，对呀，是吧？这种这个摆着也好看，我们自己也弄了2盆那个小东西，摆着就很有。它这个好啊，能捡到这么好看的。在海南东海。哎，对，大东海。啊，这个就是，其实这个是珊瑚，是在海边。珊瑚，它这个叫那个，这个叫岩石礁吧，应该是。我看着像沙子。我当时捡的这里边还有小贝壳动物啊，它们动物就在这里边，好像那些繁殖呢小的贝壳。你看这有的石头上还有贝壳呢，你看这里边洞。哇，好看。你看这些是小珊瑚虫钻的洞，看着。对。这些沙石应该都是那海边那里。对。沙石。你这个是户外的灶吧？在户外做饭。那个挺方便。这可以放进去的。在户外做饭就没有那么大的。你看这样就一推就把它。这个好方便啊。就把它推进去了。这个超方便。味道也不会进屋里。对。这样就。平时就外边可以做饭。这有水龙头。哇，这个好。但是我们能进去看一下吗？可以，欢迎。来，我们上来看一下哈。好嘞。好热情啊！哇，它这好宽敞啊！一进来，这上面这个电视放下来是一个双人的，这叫额头床。它是这个电视一放下来就是一个床，后边有一个粽子床。那个它这里也有一个床，那就2个床了。2个床。对，2个床了。所以说我们老2口出来，这个车很好的，很方便的。很宽松的。那个电视好大哦。电视。你这个电视平时要看的话，它是通过卫星那个天线。对。也现在好像你们都懂，我们还没玩好，熟悉就那个 WiFi。用 WiFi 就投到屏幕上。对，投到屏幕上。那也很方便了。对。那个是行车空调，这个是驻车空调。这个是驻车空调。这里有，你看有冰箱。这个冰箱多少升呢？这是85升的，挺大的。超大了，已经85升。这个是3公斤的这个滚筒洗衣机。哇，还有洗衣机啊！那也太方便了。这有抽烟机里边，这是一个电磁炉。电磁炉，这不是电磁炉，那个微波炉。微波炉都有啊。这边是电磁炉。这里有。那里有个水槽，打起来，掀开就是水槽了。卫生间也可以打开。这个。对，给这边拧，给这边对。他这家好漂亮。对呀。那卫生间地上还安的那个漏水的。自己又买的一个那个木板。那个就不会有水在脚上。对。直接漏下去了。它这方好哦。这个车应该特别贵吧？不贵的，这个车40万，裸车40多万。裸车40多万。那裸车就是40万嘛。这里我叫他们厂家特意给我做了一个柜子，可以放这个正副驾驶，它原来不是平的嘛？对呀。我叫它这样，你看。还可以放很多小东西啊。小东西是吧？酱油啊，什么你就有红酒啊，它350高呢。
它是互通的，这个好。哎，这互通的，直接就可以过来了。对，它直接从那个驾驶室那边直接能够到生活区这里也是，哇本来是靠背，这个好我又叫他给加了一个柜子，这里也能放很多东西。你看好艺术啊，它摆的这些钟啊、钟表还有这些。这是一个应急灯，一旦自己的电不够用的时候，这是一个看，是吧？这样的。生活。你们有改装其他的东西吗？没有，我这基本上是给出厂的时候给他们的技术人员沟通了一下，有些地方改就是水箱加大呀，太阳能加大呀，在它的标配基础上还有锂电加大。加到多大呀？800的。800安时了哈。800安时。那基本上停上2-3天，再加上太阳能都能停好久了。我今天到这儿已经第7天了吧？第7天。第8天，你看我来的时候100%，现在26%是吧？26%。还有2度多一点电。2度多一点，对。那后边那个显示的就是几度电啊？那800安时嘛，它就8度电。现在还有208，是吧？安时。是。所以说就是还有2度电嘛。如果这个你这个太阳能板是多少瓦的？600的，6块。那一天能充上几度电？应该能。它理论上说1.5度电，但是实际上也就是1度电。1度电这样，我的冰箱的用的电都够用了，充手机基本上就怼消了。为啥这样呢？又消耗的这电都是跑哪儿了？就是有的时候电磁炉。我们早晨还有豆浆机要打豆浆，还有豆浆机。有没有想着用那个什么卡式炉那些啊？卡式炉现在我们不需要，你看有电磁炉，外置有外置厨房，有液化气，对吧？我有2罐液化气的。对，那就没必要用那个了。对。所以说这个，你们水箱现在多大？水箱它是标配160，我又加了一个70。又加了个70，这样就230嘛。对了，那你们这净水箱应该承重很重了啊。承重那稍微4吨呢？没有，3吨85，我们3吨85，那也还行，也还好了，也还好，没有说十分的重。是。它其实它装上的水箱会不会说它整个车的那个左右那个配重会不一样？它这个水箱在哪儿，你知道吗？就在这个桌的正下方。正下方，那它就刚好在正中间了，就不会说左右倾斜。它就在这样。你看这样是净水箱，再往后排就是灰水箱，就是你洗澡的、洗菜的这些，在一个90升的灰水箱。90升就是它必须保证2个人洗完澡，你不能马上给人放掉。你比如在这儿，是吧？对。所以说它必须先储存一下。好多厂家就是直排，你上面洗的，它下边流了，直接就流了。那不行的。我的这个有灰水箱，灰水箱就卫生间的、洗菜的这些储存的，你到一个合适的地方，再把它放掉。卫生间的那些，那叫黑水箱嘛。我的也有黑水箱。是这样子的。对。这个车它平时动力足不足啊？它是这个的。它排量是2.5T 的大通，那挺大。动力反正基本上可以，没有太大。爬坡应该也没问题。我也过来我从安徽九华山那种那个山路也挺那个。安徽这过来以后就到福建也是山路，高速也山路。你像这个我这次从广西到这个西双版纳。那路也是不好走的，对啊，是吧？有急转，特别多的那个，特别急转弯，哎呀，走了有上百公里的急转弯，这车还可以，但一定就自动还是手动？它是手自一体的，那手自一体，那个方便啊。你在爬坡的时候，一定不能在自动上，不能在自动，因为在自动它这个容易造成什么？它实际手自一体是有离合器的。它只不过叫电脑去控制这个离合了，自动去控制了。如果你一直加减档，在山路的话，它容易把那个离合器片烧掉了，发热发臭。他们好多车友就在车里边，但是你有试过没有？我没有，因为真的你这合理的使用，你像我下坡上坡，我都在 M 档，也就是手自，就是手动挡了吧，M 档嘛，M 档这样的话。你比如你挂到你下坡，你用到3档，你根本连刹车都很少用，
是吧？你下坡也不能一直带着刹车，也容易造成这个刹车片失灵。刚刚我们参观了大叔的房车，欢迎观看下一集视频，大叔给我们分享他精彩的旅行故事。Hello， 大家好，我是阿龙，欢迎订阅8090房车环游，一起去看这个世界。